播间，下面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工厂正在测试的产品以及一些生产的过程。大家看到这一块，现在我们正在生产一些图案的底座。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图案灯的一个电源，这是我们的一个风扇，这是我们的一个电源接口、信号接口。然后看到我们这边这个风扇呢，主要是用于给这个电源散热。然后我们的电源的接口呢是统一220伏，然后也可以定做110伏。这个是双接口信号卡龙，也可以给您定做网卡接口，这个是都可以定做的。然后我们的信号线接口呢，可以是信号互相串联，一般是没有限制的，100台以上都是没有问题的。然后看一下我们这个内部的灯珠，它这个呢是一个60瓦的灯珠，非常的透亮，它打出的光呢是非常高亮的。因为我们的灯珠也是采用科瑞进口灯珠，然后这是它的一个灯珠线，这是它的一个散热板，后背散热板。因为在我们使用过程中呢，这个灯珠是有高温现象的，这个散热片是很好的保护，产生高温的作用。然后看到我们这里呢是已经架好的了，它是可以540度旋转 ，X 轴旋转，270度 Y 轴旋转。这是它的一个图案盘，有7个图案盘加白光。这个色片呢也是有7个色片加白光的。然后这是它的电机，带动图案盘，下面也有一个电机，带动色盘。然后看到我们这里，这个呢是一个灵敏板，它是主要是精确一个灯光的定位。当我们使用控台进行定位的时候呢，它是非常的能够精准的定位，不会说出现延缓的现象。然后这里还有个电机，这个电机呢也是进口电机，它主要是带动我们这个皮带进行一个旋转，都是非常灵活的。然后还有看到我们这个显示板，显示板呢它有4个按键，有上滚、菜单键、上滚、下滚、确认键。一般我们去调它的运转速度，还有它的声控模式、自整模式，可以直接在这个面板上进行调节。然后看到这个是有个4个小点，它的作用呢是用于去接收感应外界的声音。当我们设置为声控模式呢，它是可以感应到的，因为它里面是有一个小麦头，也就是这个，它可以感应到声音。然后呢，这个也是我们图案灯的一个内部，这是一个 X 轴的内部 ，X 轴皮带的内部，这个也是用于定位的。这个呢是一个内部的色片，刚才讲的白光呢，也就是这个，它是没有一个色片的，所以说呢，它可以打透明的白光。然后一般我们调光束呢，白光就是这里出来的。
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透镜，一个透镜的架子，也是非常的透明的。这个是它的一个图案盘，有7种图案盘，有7种图案。然后这个就是打白光的，一般有的客户呢，他是只需要一个纯白光，就可以通过这个打一个光圈，打一个白色的光圈出来。然后这些呢，其他的都是一些花纹。可以看到我们这里，这个电源呢是我们230的一个电源，红凯进口品牌电源。然后这里是450瓦高瓦数，这里都有注明，因为我们都有做标签的，就是广州市红凯电子有限公司。可以吗？然后这个呢是我们2230的一个出光口的架子，它上面呢是放一个透镜的一个灯泡的。然后也有2个电机呢去带动。然后这些呢是我们一些线材，如果你需要一些延长的电源线或者信号线呢，我们都可以帮你定做。这种是 O 插头的电源线。都是可以定做的，一般我们默认呢信号线都是1米的，然后也可以定做3米、5米、10米、20米、100米都可以定做的。然后这一块呢也是我们230光束的内部一个 U 型架子。像它这样是摆放非常整齐的，这样便于去组装。然后我们这里呢，它也是有一个皮带的，皮带它是一个旋转的作用，带动它的旋转，电机，然后皮带，定位的齿米。像我们光束灯，它是一定要装这个定位的齿米的，这样呢，它定位才能够精准。可以看一下我们生产师傅的生产过程。像我们的工具都是非常先进的，采用气瓶，这样呢可以提高工作的效率，速度也是非常快的，不会说在运输过程中产生什么螺丝脱落啊之类的，因为它这个是打得非常紧的，然后呢也不用很大的力气。像我们使用的螺丝也是非常的牢固的。然后这里呢是我们的一个倒挂的一个230光束，它主要呢这一块主要是用于一个倒挂测试230的一个过程。像我们230的安装呢，它也是一个连接桥，
连接桥，然后再上灯钩，灯钩再挂在这个横架上。然后也是有双口的进出信号电源线。你看它们的连接方式呢，都是串联的，都是第一台串联第二台，然后再串联第三台。然后它的电源怎么去插电呢？一般都是单独供电插电。然后这里有一个保险丝，可以有效的去保护我们的电源的开关，不会说出现电源短路啊之类的。这个是非常重要的。然后这是一个开关。如果没有这个保险丝的话，是很容易在高温的情况下产生爆炸呀之类的。然后它也是有一个这个是什么呢？这个是一个机脚，就当我们平放在地上的时候，是非常很好的可以保护我们的一个底座的摩擦和进水的，因为它这个是不防水的嘛。当然，我们也可以帮你定做一个防雨罩，光束跟防雨罩都是可以定做的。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插电的插座呢，一般我们插座这种普通的插座就可以了，因为它跟我们的家用电插座是一样的，都是双插孔。所以说您在安装的过程中呢，装这些插板就可以。下面可以看到我们这些也是230光束，它们正在一个调光的过程。我们所有的光束都是已经在打光的状态，去调它的透镜亮度啊之类的。看到我们这个天花板是正在调试这个光圈的效果。一般我们调这个亮度呢，还有这个光圈呢，一般是从白光开始调试的。然后再看到我们这台，它这台的内构呢，也是大光束。那它呢，其实是一个380光束的。380光束它的尺寸是比我们230大一些的。主要我们的婚庆场所用的会比较多一点，宴会厅呀，学校的报告厅之类的。因为它呢，它的图案打出的图案是比别的光束更加丰富饱满的。所以说，像你们活动演出啊，用380呢会更好一点。然后我们这个呢也是有一个大风扇去给这个内部灯泡散热的，也是一个保护灯泡的作用。然后这些电机呢，3箱电机也是德国进口电机。380 logo 英文简写。如果说你想定做你们公司的 logo 呢，也是可以帮你定做，免费去定做的。然后我们这里呢都是打了一些红色的胶的，红色胶主要是一个细节的作用，也是说在运输过程中呢，路途比较遥远，它有的线呢是容易脱的。所以说我们专门打上这个红胶，防止它脱落，避免一些异常。然后这种也是一个定位的作用，也是个精准定位的小主板。
然后再看到我们这里，我们这个面板呢，控制面板呢，它是一个按键的，其实我们也可以做触摸的。触摸的话，就跟我们触摸手机一样，可以在上面直接触摸进行控制的。然后我们这里呢，也是同样的有4个按键，一个上轨、下轨，一个菜单，然后确认键。然后这里有一个指示光，指示光呢，这个呢缩写是一个我们声控的，它也可以去打声控模式。只要这个灯亮的呢，说明它的声控模式已经开启了。然后这个 DMX 呢是一个控台模式，如果你设置为 A001呢，就是一个控台的模式开启了。当然我们是不建议单独去光束灯设置声控模式的大光束，因为最好是使用控台，像1020H 控台最好的，去进行一个声光同步的效果。因为它的灵敏度的话是比较的弱的，相对我们的小光束来说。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里是一个待机的状态，一般我们待机状态呢是出现一个摇头灯的模型的。然后我们这个风扇呢也是正在急速的运转过程中，是听不到任何声音的，是因为我们风扇呢也是采用静音的，它很多场所是必须要求静音的状态下工作的，所以这个呢是很好的去运用。这里呢是我们生产人员正在贴片的，贴一个色片。其实，在贴色片的过程中也是非常需要细心和耐心的，因为如果没有贴标准的话，它是会出现漏光的现象的。所以说我们是非常精准的、精细的，这样呢不会产生一个漏光的现象，打出来的这个光束呢是非常的饱满。其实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色片的包装，当我们去采购这些色片的配件的时候呢，也是要包装非常的精美的，然后起到一个保护的作用，不会说产生一些刮花呀之类的，这样出来的光束效果呢也是不是很好的，非常模糊。然后看到我们这里的灯泡，内部的一个灯泡，可以。然后这里呢是我们已经是组装完毕的一个成品，正在倒挂测试。然后现在呢都是在一个待机的状态。我们
我们说一定是要倒挂测试的，它的主要作用呢是防止在我们其他客户安装后呢再去出现一些别的问题。其实我们一个测试环节呢是需要平放测试，然后再进行倒挂测试。其实倒挂测试的时间呢是会比较久的，因为呢我们还要去给它重新去安装这个连接桥，然后还有灯钩去倒挂，然后测试满24小时完毕后，然后再去拆卸，再去包装，所以说这个时间会有一点久。但是呢，这样更能保证我们的一个产品的质量，赢得我们客户的一个满意，然后才能获得更多的一些支持。然后看到我们这个外壳呢，是非常的厚实的加厚板防火阻燃材料。其实我们有之前测试过的，就是我们一般呢45K 机，然后站在上面的话是不会压损的，因为它是非常有弹力的。同样呢，它也是有4个机脚，方便放置于地上。像我们光束灯系列做的比较多的是有很多的，比如230、260、350、380、295一些光束灯。然后我们统一呢都是会进行这个倒挂测试的一个环节。然后我们这个 logo 呢也是有多方面的，有手臂壳 logo， 还有头壳 logo。这个 logo 呢也可以帮你去定做你们公司想要的一些 logo 的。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后板，这个后板呢，它也是一个串联的电源后板。我们一般的厂家呢，它只有一个电源的接口的，我们是有双个的，这样更方便你呢去串联电源线，然后可以节省一些材料，方便接线问题。然后这个开关，同样的也是有一个保险丝的。看到我们在一个细节的内部，它呢这里呢是一个图案盘和色盘的一个内部，这个是个棱镜，可以双层叠加。这个呢是一个七彩色棱镜。然后同样的呢，也是3箱的电机。这个是一个色盘，我们有17个色，14个图案盘加金属，然后加6个波图。它这种带颜色的呢，都是波图的效果，是6个的，6个。因为一般呢，如果有一些产品，它为了降低这个价格呢，它是只有3个波图或者是2个的，我们呢是6个的，最多就6个。所以呢，材料都是真实材料的。这个呢，就是我们刚才头部的一个电机样，非常的小巧的。
然后它的 logo 标呢，也就是这种 logo 标的，都可以免费定做的啊。然后这是260瓦数的标，做的是非常的专业化的。看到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测试的，是230的一个外观。然后这个呢，也是刚刚前面呢，它是60瓦的，这个是90瓦的。怎么分辨90瓦和60瓦呢？其实它们的外观是差不多的，很相似的，主要是看我们看这个，这个镜片识别30镜，因为我们90瓦是采用30镜的，可以看到它的30镜的一个设计，因为它主要特点呢就是可以打出3种图案，一次性打出3个图案。其他的像我们10瓦、30瓦、60瓦，一次只能打1个图案的，因为它没有内置的30镜，所以说就是说1台灯抵3台灯的效果。然后这个呢也会贴标签的，非常专业化。然后因为我们90瓦的话功率会比较高嘛，所以它的风扇呢也会比较大，这是风扇网，主要是防尘作用。然后给我们和我们散热片一起给这个整体的这个灯泡散热。这个呢就是刚刚提到的一个后部的散热片，后部的散热片它是紧贴着我们的一个灯珠板，然后一个透镜，然后这个是灯珠线。灯珠线呢，我们在插入主板的时候呢，也是会打胶的，防止它脱落。就是一旦它脱落之后呢，是打不出光的。然后看到我们这里呢，都是排列非常整齐的一些底座，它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7颗小摇头的底座。然后也可以看得到了，它的一个内部，它也是可以支持声控效果。可以直接设置声控模式，会比较非常灵敏的，比我们大光束灵敏很多。主要是它的材料呢，灵敏度呢还可以调节，感应的灵敏度。那也是他们有一个麦头，就是这个麦头，主要产生一个感应声音的效果。然后它的后部呢也是这样子的，也是双口的进出电源线，然后220伏这个电源接口。其实我们里面这个标志呢是一个保险丝在里面的，也是保护电源的作用，就是安全性非常高的。像我们电源呢，默认是220伏，也可以定做110伏，因为像我们台湾、香港呢，他们需要110伏的嘛，都可以定做。然后这个是像我们的线路呢，这个是卡龙的线，这是接电源的线。我们电源接口呢，一定是插在这个电源的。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成品，它也是双个卡龙头进出分公母的。然后这个呢是一个麦克风的一个感应，然后电源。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底部呢，它也是有装机脚的，也是防尘的作用。然后这个也是一个风机网，
防尘。看到我们这两个孔的作用是什么呢？我们是可以安装连接桥在上面的，然后再把灯钩装在连接桥上面。我们有2种的安装方式，就是我们有的是2个小铁片，就这边一个，这边一个，直接打孔固定在墙顶上，或者是一个这样的连接桥去挂灯钩。然后呢，同样也是540度，无极旋转540度，然后270度，Y 轴旋转，不会出现卡壳的状态，是非常的灵活的。因为我们这款7颗呢，它其实是激光的效果，所以说是6颗 LED 加1颗激光组成，中间是打激光的。一个染色配合激光的使用，一般我们 KTV 包房是必备这款的一款神器来着。激光结合这个染色，它其实呢就是一个一灯两用的，因为我们激光灯是激光灯，染色灯是染色灯，然后我们这款呢又可以打激光，又可以打染色，还可以多方面摇头。一般是安装在中间会比较好，因为这样子呢，它的活动范围呢会更好，覆盖面积也会更大的。然后这里也是预留了一个风扇的散热的一个设计，外壳呢也是加厚的，不会很容易去损坏的。然后我们这个显示板呢也是4个，一样的是菜单键、上下键、确认键，就是很超级简单的。不用担心说不会操作复杂呀，其实跟我们普通的按键都是一样的，比较简单化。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里摆放的都是非常整齐的。那现在我们主要是需要再去固定装这个螺丝，因为我们现在这个螺丝还没打嘛。一般我们这样摆放整齐呢，再去接这个螺丝。你看到我们一个安装的细节，一个组装的细节，这有2颗螺丝是可以把它固定的。像我们的螺丝呢，也是非常厚实的，不会很容易出现一些生锈的状态啊，这个是不会的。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里，我们现在这些呢是在测试的过程，双子星摇头灯，使用我们的512力度控台去控制、去调灯。然后我们除了灯光呢，这个控台都是有生产的，有从192控台到老虎控台、艾美耶控台都是有的。然后这种呢，白色外观，然后也可以定做黑色壳的。它的底座呢是非常的大盘的。它为什么是这种设计呢？因为这样更方便于安装嵌入式，因为像有一些包房呢、包厢呢，它是需要嵌入的，所以说呢，它这个部位是完全可以产生一个嵌入式的，然后这里摇头的，然后这个部位呢也是一个散热的作用。同样也是4个按键。然后再看到我们这里的接口是怎么样的呢？它是这种的，就跟之前的就不一样了。网口接口，一般有这个接口呢，我们是可以用那种智能控制器，我们 KTV 包房点歌器啊都可以配合去使用的。如果说您不是用在包房里面，不想用智能控制器呢，也可以说给您配一条转接线，就是网口转接卡龙接口的线，
也就是这种，你看到这一条，这一条呢就是网口转接我们的卡龙口接线，去接这个控台，因为我们控台呢都是 DMX 信号接口的，所以说需要转接。如果你不想转接呢，我们也可以帮你定做这个512接口，也就是直接定做这个信号接口，那就不用去转接了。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出光口的一个形状呢，它也是6颗 LED 染色加一个图案，也是一灯两用的，既可以打染色效果，又可以打图案效果，就是一台灯可以顶2台灯的效果，就是非常划算的。然后我们供电呢也是这种的插头，也是一个普通的电源的插头。下面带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安装的靠近细节。那这个呢是我们那个7颗小摇头的一个显示壳的外观，显示壳的外观也是非常厚实的。按键孔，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里一个7颗摇头的头部，这是它的透镜。然后呢，因为它这里是一个激光嘛，那么它们内部呢是有一个激光器的，也就是这个就是它的一个激光器，一个激光器可以打绿光、红色的光、激光都可以打的。然后同样呢也是有一个散热片的，都是需要一个散热片的，我们都会装这个的，这样就很好去保护这个灯光的温度了。然后也是有个电机，去带动了这个 Y 轴的运转。然后风扇、散热片，都是一个保护它的温度的作用的，非常的细节化的哦。这个呢是我们没有上好透镜的一个状态，它的灯柱呢也就是这种，也是进口科瑞灯柱啊，就是刚刚的我们说的7颗激光摇头灯。然后呢，看到我们这里呢是一些水纹灯，也是我们的安装好的一个后部，只是一个后部安装好的后部啊。然后它同样的也是装了一个散热系统，大风扇的。这个风扇呢比之前的别的大一点的，为什么呢？因为它的功率也大嘛，所以说它风扇呢也要大一点。然后这是防尘的因为如果说如果没有这个呢，用久了我们的烟油场所啊，使用烟油的话，它是会很多灰尘的。然后呢，因为这个是防水的嘛，所以说呢，它这个接口也是一个防水的接口，是非常精致的防水接口。因为它是防水接口的嘛，所以说它不能直接插电，是需要一根转接线的转接电源线去使用，一个4星的。
我们防水的系统呢都是最高级的 IP65系统。然后这个后部呢也是一个散热的作用，它的设计呢其实它这个空间呢都是一个散热的作用啊。然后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一台呢正在测试啊，可以看一下我们测试的话正在调白光，这个白光呢正在调清晰度，所以说还在测试的状态。像我们水纹灯呢，除了这个白色外观呢，还有这种大型的黑色外观，有多种瓦数的，像我们20瓦、50瓦、100瓦都可以有的。然后呢，我们这个还有一个非常细节的，也就是我们这个开关呢，它也是有一个防水罩的，自制的一个防水罩。然后像它这个呢，也是一个防水的作用，密封的作用啊。一般我们下大雨用在外面是完全没问题的，因为正是因为有了这个密封带不会进水，也不会说高温差别比较大的情况下说进水雾啊，这个是非常好的去防止的。然后黑色、白色都可以有的。然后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 logo 灯呢，像我们这个 logo 灯呢，它是一个黑色外壳，然后同时呢也是说可以做白色外壳的啊。因为它是不防水的，所以呢它插电呢。这种双插口就可以的，就是1米左右。然后它的开关呢，在这个部位，这个是散热的设计，然后也有合格证。然后呢，它们的安装方式是怎么样呢？它也是可以倒挂的，我们这里直接打孔，有4个孔位，直接打孔安装倒挂固定，然后可以调节。它的旋转角度啊，也是360度调节。不过呢，这个部位呢，它是手动调节的啊。然后它的镜头呢是360度，可以自动旋转的。那怎么去控制这个旋转呢？我们可以使用我们的遥控器啊，可以做遥控器旋转的。遥控器主要就是控制它的一个灯光的开关，还有一个旋转的一个静止度。然后这是我们那个包装袋，我们测试好是会使用这种包装袋包装好，然后再加泡沫去包装的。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一块的一个部位呢，是我们一个面光灯的一个配件，面光灯的一个发光的一个头部啊。这是它的一个灯珠的部位，因为现在它还在安装的过程中嘛，所以呢，它这个灯芯，它这个膜呢还没有撕开，等我们安装完毕呢再撕开，这样呢也是很好的去保护我们一个刮花的现象，就非常的细节的。然后这个部位呢也是一个散热的部位，一个散热的设计啊，这种空间，这样的散热面积呢会更大。然后呢，同时呢，它是结合我们的一个风扇的散热片，是一定要和这个风扇去搭配的，因为这样子呢，它们其实一个 partner， 就是风扇加散热片，一个散热的组合。然后上面再装一块铁板，这样是什么作用呢？也是更好的去留有空间，
预留一些空间去给这个电源散热，因为我们整个机器呢，这个热量最大的部位就是在这个电源了。然后我们电源呢，也就是200瓦，足200瓦，然后同时我们也可以做100瓦、150瓦。像它这个呢，就是我们那个面光灯的一个面部了，一个面部。如果它组装的话，它一般是这样的这样放置的。像我们面光灯是有什么系列的呢？有暖色、白色、暖色加白色，然后也可以做全彩色。它主要的特点相当于我们的帕灯的特点呢，它是可以说它的光度呢非常柔和，然后比较的聚光，同时呢也可以去定做我们的一个遮光片、遮光板，然后更好的去调节它的一个出光的角度、一个发光的角度然后也是非常的厚实的，不会很轻易的说刮花、防摔的。然后可以看得到，这样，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啊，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说的一个遮光罩遮光罩的架子，一个遮光罩的架子。然后这个呢是一个成品的，一个遮光罩的成品，我们也是可以单独售卖的。它有分4片分4片。然后它的安装方式呢也是非常简单的，因为我们出光口是有4个部位的孔，它也是有孔位的，可以有孔位安装的。然后呢也可以折叠，都可以的，很方便的。我可以看到我们这里这里呢它正在生产这个54颗全彩帕灯，这是它的灯珠是非常的高亮的，它没有出光就可以看得到的，就是很透亮的一个状态一般像这种的话就是非常有光泽，这个呢出光亮度就会非常高，因为有的呢它是价格不一样呢，他们有的呢这个镜面是没有那么光滑有光泽的，它是非常模糊的，那打出来的光呢也是非常的模糊，所以说这个也是需要一个细节的。然后这个就灯珠线灯珠线，我们一个灯珠板的一个配置。其实我们上面还要装一个压盖的，然后可以看我们这个也是散热片，然后一个灯珠板。然后可以看到我们小哥哥一个安装透镜的一个过程。像我们安装的话也是非常细心的。然后再看到我们这里的一个线材
它这个呢是已经安装好的已经装好的一个帕灯的一个后板啊。像我们拿到货，它都是有4条线嘛，4条线的话，它都是有2条进出的电源接线啊，还有2条进出的信号接口，也是可以手拉手串联的啊，就是第1台灯和第2台灯这样直接串联就行了，串联的。同时呢，这个卡龙头也是这样子串联的，和其他的灯串联的啊。因为它的3星的话，我们这个是有屏蔽的功能，就是它可以防止这个信号呢不稳定，因为它这个设计也是这样子的啊，直接这样插入就可以。这是1点，大概就是1米长吧，大概1米长。如果您需要延长的呢，我们也可以去定做的。然后这个就加固了2个这个加紧的帽盖，它也是防止它脱落的，非常牢固。然后这里呢，这个作用是什么呢？就是一个保险的作用，保护你以防漏电啊之类的，这个一定是要安装好的，才能避免一些售后问题。它这个主板呢，我们采用的是一个顶配的横流主板，横流主板我们就是有分一体的和分体的。那么这个呢，它就是一个分体的了。分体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它的一个产品里面，一个 pad 里面，它有2个主板，一个是显示板，一个是我们的主板。如果是一体主板呢，那我们只有一个显示板，那电源板。这个主板线呢都是插在一个主板上，像它这个分开来的话，稳定性会更高的，因为它们就分管理制的一样，它这个呢就是主要是管理它的一个按键的显示出光，然后另外我们会有一个主板，就是控制它的一些程序啊、自动模式啊之类的一个受控的程序。再看到我们这个帕灯的外观呢，它其实我们到货的配件呢它是分开的，我们这个是装好的，也是非常牢固的铸铝外壳，非常结实。像它这里有2个孔啊，2个孔的作用呢，它就是装我们的一个提手，一个把手啊，就是这样子的把手。这个都是我们会配好的把手，然后它会用这个螺丝呢2个螺丝呢去固定。固定呢，您可以挂起或者打孔安装都可以的，因为它这个中间呢是有一个孔位的啊，这个孔位是可以装这个灯钩、挂灯钩，或者是直接打孔固定都是可以的。然后它这个外观设计呢，它是都是有这个线条的，留这个空间的线条。它的设计作用呢，也是一个散热的作用啊。然后上面、下面都是有一个留这个长线条空间，都是非常细节化的。如果你长时间使用做婚庆的话，长时间使用，一天使用的工作时间太长了。时间久了，它的一个电源或者是主板啊，稳定性是很弱的，就是容易出现呢这个发光呢不一致，或者是亮度非常弱。那它也会因为这个外观设计的一个影响，就是散热不太好。然后大家再看到我们这里啊，这里正在生产一些。其实是3G色的一些配件啊，3G色面光灯，主要是用于报告厅、会议厅、直播厅会比较多，因为呢，它这个会显得会更加专业，然后自带的遮光板
无需定做，它自带遮光板，然后线条呢也是手拉手的，可以串联的线条。它跟我们的帕灯啊、面灯啊一样的 ，COB 面灯一样的，都是4条线啊，2条信号线，2条电源线。那么它这个用于这些场所呢，会更加的专业，然后光呢会更加饱满，因为它有嵌入式，然后也可以说直接倒挂也可以的。然后可以再看一下我们这个电源呢，电源的都是有标识的、标志的。一般只有专业的厂家呢，它才会标的这么细，就是什么 logo， 什么型号，多少伏的电压都是有的。然后它的一个安装的一个结构呢，就是配件的安装结构啊，它就是这样的，直接就是显示板都安装这个卡缝里面，显示板。那它同样的是有一个咪头啊，一个麦头，它也是感应的，也是可以声控的，然后也是一个这种也是大电压的，然后是个按键，可以看到我们生产人员的一个剪线头的过程。它这个过程呢，主要就是说一个保险的作用，一个保险帽。像它这个保险帽呢，一定是要压得特别紧的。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个做工啊，一定是要用力压紧的，不然的话，这个保险帽呢，就也是容易脱落的，就是跟没装一样，也容易走火、爆炸之类的。那这些是已经安装好的了啊。然后看到我们这里啊，这里摆放非常整齐，都是我们的3机式的一个外壳啊，一个外观。然后再看到我们的一个灯珠的一个面板啊，亚克力板。像它可以看到它是有2种颜色啊，这说明它是一个可调色温的款式。现在我们正在定做一个可调色温的款式啊。我们3机色面光灯也是分有暖色、纯白色、可调色温。可调色温的意思是呢，它可以打暖色，也可以打白色，可以调色温的。这种黄色呢就是暖色了，这个浅黄色呢可以打那个纯白光，可以进行混色。然后呢，灯珠线啊，灯珠线，我们都是会细节的话都是会用扎带扎好的，防止它也是在运输过程中呢就容易扯断。扯断了的话，那也挺麻烦的，要去拆壳啊、检测之类的。阿姨做这个多久了？看这个都得很有经验的哦，很细心。看一下我们的焊线系统啊，先上锡，然后再上我们这个灯珠线，都是手工焊的，这样呢就非常会牢固一点。这个一定是得手工去焊呢，才会更精细的。来，可以看一下我们生产师傅的制作一个灯光罩的过程啊。这个遮光罩它都是自带的。其实我们还有别的款式，有镶嵌式的，镶嵌式的话它就用不上这个。然后它的铁板呢也是加厚板的，不会说容易生锈啊、变形啊之类的。先上螺丝，再上铁板。然后我们再去看一下我们的蝴蝶灯。
边都是我们在生产一个蝴蝶灯啊，一般多用于包房 KTV。然后我们这个呢是一个，现在我们做的是一个信号接口，也可以并做网卡的啊。然后也是4个按键，可以去控制呢它的一个声控模式或者是这种模式。然后还有一个变动的速度，都可以直接通过这个面板来调节的。然后同时呢，我们也可以去做遥控器的款式。然后这也是有一个保险的开关啊。然后看一下我们的内部，这个是一个电源啊，同时它也是一个电源组成，然后电源接口。这个是显示板，然后来看一下我们这边的这个，像它这个外观的设计呢，它也是一个散热的外观设计。然后我们这个厚板呢，也是非常是加厚的，加厚不易生锈。它一般它是直接这样的制作。像我们做好的产品呢，背后都是会贴一个出厂合格证。它这个出厂合格证呢，一定是我们测试完毕，没有任何质量问题再去贴这个标签的。然后还有这个合格证，然后每张的合格证呢都有打我们的这个 QC 的认证。其实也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个内置啊。像我们的一个内置，现在它是装的是比较整体的，啊，也是有一个风扇。然后像这个小东西呢，它其实是一个激光器的。然后我们蝴蝶灯有2层，有3层，有带激光、不带激光都可以做的。然后这款就是带激光的了。然后同样呢是一个散热片，散热片上面装的是个灯珠板。然后电机去带动它们，然后同样的，我们这款也是有打这个红色固定胶的，可以看到这里红色固定胶，也是防止它脱线，然后导致灯光不亮。然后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焊线的过程啊，就是灯珠线，每一条灯珠线都是通过我们手工去焊接成的。这样也是稳定性会非常高的。像它这款呢，它是有2颗进口的，我们的科瑞灯珠，进口科瑞灯珠，这样呢，它也是亮度，保证一个亮度的光纤。然后我们生产人员呢，就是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工作服啊，都是有我们的这个工厂的一个 logo 的。其实我们默认的货物呢，都是有我们工厂的 logo， 然后也可以做中性标。然后可以看一下这个，这是我们的一个电机啊，刚才看到的一个内部的电机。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一边这一排呢，都是生产一个蝴蝶灯的区域啊。其实我们
一个工厂啊，每个区域呢都会去分工的，去分工每一道生产线生产什么产品。那这一道呢就专门生产包房灯、蝴蝶灯现在，然后我们也可以去做摆设外壳，像它这种呢都是蝴蝶灯摆设外壳啊。摆设外壳呢，像包房我们的环境呢是一个白色的话，那它肯定要用到这个白色外壳会更合适一点，进行一个配色的问题。然后其实呢，它这款它也是一个三层蝴蝶激光，因为它这里是有2个激光口的啊，它2个是一个激光眼，2个激光眼。我们的激光呢是可以出激光图案的，激光线条的图案啊。然后我们还有这种魔球灯，这是一个成品的魔球灯，它是可以无极旋转的啊，无极旋转。魔球灯，因为我们这个其实产品的总名称是叫宇宙魔球、宇宙激光魔球，也是用于 KTV 包房会比较多，然后家用也是可以的也是有我们的这个出厂合格证，然后检测合格证，然后4个按键，然后麦头也是可以声控的啊，可以设置声控模式和自走模式。然后看到我们背后的接线啊，背后也是一个散热系统，风扇散热系统，保险丝，然后插电。这个是3插头的，它是有地线的，更加稳定。然后信号线可以串联。像我们遥控器的话，蝴蝶灯的遥控器就是这种的这种非常的简便，模式也写得非常清楚。然后可以看一下我们的一些灯光调试啊，可以看到我们这个8眼红色激光，8眼红色激光一般清吧、酒吧、慢摇吧都会经常用到的，都是必备产品。它一般呢安装是在两边对称，这样的扫描面积呢会更大的。其实这款呢，它是一个8眼红色激光，然后我们也可以做蓝色、绿色或者是全彩色激光。然后它现在在测试嘛，如果说在有烟雾的情况下呢，它的线条会显得更加清晰，因为现在在白天嘛，可能就看得会不是很明显。它现在呢是一个同步的效果啊，它为什么是可以同步呢？因为也是它后面呢有一个信号接口，我们的信号线是每条信号线互相串联的，然后它们的信号呢才能同步，功能呢才能同步。看到啊，这个信号接口它也是2个信号接口，看这一条信号接口接在这一条，然后互相接。这一条呢一般就是用于去接控台了，接控台去进行控制。然后我们都有我们的logo 标，都非常正规的。然后这是我们的一个安装配件啊，一个激光的安装配件，它是两边的一个安装铁片。安装就是说也可以打孔直接固定，这是一个孔位，也可以说用灯钩去挂起，然后也还会配一个保修卡。然后因为我们是工厂嘛，所以这些产品都是质保3年的。
其实像这个呢，我们用到的用途呢，就是在我们测试完打包后，我们会用这个进行喷射，然后擦洗一遍，然后保证我们的每款产品都是非常的干净的。然后看一下我们准备看一下我们的230光束灯啊。现在我们工作人员呢是在对于每台灯进行一个测试，主要是防止它内部会有脱落的螺丝，或者是漏了什么一些杂螺丝进去。因为这样呢，在你封壳的时候，因为我们还最后一道工序是要进行封壳的。如果说没有检查到你内部有东西的话，你封壳里面是有咔咔的响声的。所以说每台灯我们都要进行这样一个操作的。像这种呢，是我们专门用于打螺丝的工具啊，就非常的便捷，然后速度呢运转非常快。像我们每款光束灯里面都会放还有这个使用说明书也是有的啊。好，现在带大家看，观看我们工厂差不多了，相信对我们的产品一些生产，工序啊都非常有了解的。现在呢，带大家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仓库啊。像我们的仓库，它是每款产品都是有大量库存的，至少是400台以上的库存，保证我们出货的一个效率。像我们在店铺呢，就是承诺每一款产品都是48小时内出货。其实我们有的，如果说你急用的话，我们24小时内当天就可以出货的。在我们包装好，在所有的产品测试包装好之后，我们是会送入我们的一个库存里面。那在我们出货的时候呢，我们会对我们库存里面的产品再去检查测试一遍的，因为就防止在里面呢放置时间过久。
就是更全面的去保证一个质量问题。然后现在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包装啊，它这种呢是我们的一个魔球的一个外观包装，非常的有设计感的，包房 KTV 都是专用的，然后中英文都是有的，这是英文的一些产品说明。然后我们的包装内部呢，其实还是有一些说明书，这个电源线都是配齐的啊。然后呢，除此之外呢，还有一些防震的泡沫啊，不管你多大的灯，我们都是会放一个防震的泡沫的，都是专门设计尺寸的大小，然后还有一个提手。然后看到我们这个款航空箱，水雾机航空箱啊，像我们3000瓦、2000瓦、4000瓦、5000瓦都是有航空箱款式的。它主要就是一个防雨啊、防摔，然后运行方便的一个作用。因为它下面是有4个推轮的，然后你上面放东西啊、坐人呐、都是没问题的，就是承重量非常好。然后呢，我们也是有专业的印刷我们的一个产品的 logo， 工厂 logo， 然后也可以按您的要求去进行印这个 logo 的。可以看到我们这一块啊，全部是我们的一些光束灯和帕灯。光束灯这款光束灯的外观可以看一下啊，它里面是只有1台灯的，它是1装1的，纸箱1装1。然后我们也可以说做航空箱有1装1、1装2的光束灯航空箱都可以做的。然后每款产品的外包装呢，它都是有一个产品的标识，就方便您去识别是什么款式的灯。然后同时我们仓库这边呢也会写明每款产品外箱是什么型号的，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您这个款灯呢是多少瓦，什么型号，非常详细，就不会出现什么一些失误啊。看3合1 350就知道我们是一款350的3合1光束摇头灯可以看得到。然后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灯架啊，这是灯架的外包装。一般这种是3脚架，我们一般呢这个3基色面灯呢也可以做3脚架，然后还有航空箱也可以做3脚架。这是它的一个包装，有尺寸说明呀，然后还有重量都有说明的。然后还有我们这个款包装是我们独家设计的，因为我们这个纸箱呢都是我们的工厂实标捷创230光束灯，然后还有这个230光束的外观实标，就非常精致、非常特别的，跟普通的是不一样的。然后看到我们这一面呢，也是写明了各种详细的参数，像型号啊，捷创230。重量19 kg， 生产标准、质量管理体系都是非常详细的，就跟我们那个说明书一样的详细。然后工厂的地址、技术号、二维码，所以说当您遇到什么问题呢，都可以随时咨询，扫这个二维码咨询我们技术的操作问题，支持视频1对1指导，都是24小时在线的
然后这里呢也是都是我们的一些光束灯，因为我们光束灯最近呢库存量，订单量都是比较大的，所以说库存量也比较多，都是一些230、260、380、350的一些光束，因为它的用途也比较广泛嘛，不管大小型的活动演出呢，它是必备的一些光束效果。然后像我们有的产品呢，如果说你担心这个外壳、这个外箱呢会损坏呢，我们其实也可以去定做这个木架的，打这个木架的会更结实。然后我们光束灯航空箱就类似这种，也是有我们独家的 logo， 然后有这种专业的标识都是有的。而且它的设计，它的滑轮设计是非常的，人性化的，因为我们这里还会设计一个卡槽，然后方便去放这个卡轮的。这样的话就减少你的一个占地面积。我们那边还有一大块其他的产品可以过来看一下。然后通过这个外箱标识呢，我们就可以知道这是大魔球啊，大魔球 KTV 包房的大魔球遥控款的款式，然后这里都有标识的。包括这个光束灯，如果是按键款的或者是触摸款的，我们也会写明这个标识。然后呢，我们这些呢是一个小魔球的包装啊，七彩小魔球也是一些我们包房里面使用的，尺寸都有写明。然后像我们不管是大量小量都是统一出货的，然后就是我们会贴一个识别的单号之类的，便于出货。然后大家再看一下我们这个帕灯呢，这一面呢都是我们的帕灯系列。帕灯系列我们有54颗、18颗、24颗，各种的系列都是有的，我们就简称它为帕灯吧。然后都有标识，一个帕灯的标识，产品的一个外箱尺寸、内箱尺寸。可以进来，里面都是我们的帕灯系列，因为帕灯系列的使用场所也是非常广泛的，跟我们的光束一样。像我们如果说详细一点的话，我们会写明是多少颗的。像这个就是捷创54颗帕灯，这种呢是1装6的。我们一般呢1装4比较多，然后也有1装6、1装8都有的，都可以按您的要求来做的。我们的外观这个包装设计呢都是独家的啊，所以说只有厂家呢才有这个实力去专门去设计一些独家的一些东西。然后这个呢也是我们的一个内箱啊，54颗帕灯的内箱可以看得到的，然后也是一样的，有写明品名，什么品名、型号、重量、规格，还有我们的公司名称、网址、生产地址都有的。其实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内部啊，这个帕灯的内部是如何包装的，也是一样的。首先我们平面都是会加一个防震的泡沫啊，因为我们快递如果发1台的话，它是
很容易摔的，所以说这个防震呢又加固了一个作用。然后里面也是灯，它底部呢还有一层啊，还有一层泡沫的，就是双层的防震的泡沫。然后我们一个透明袋子的包装，防止刮花。然后这个是一个18颗大灯珠的帕灯了，也是一个帕灯的系列。然后这样子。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里啊，这里还有一块是专门放线材的各种线材。如果说你采购我们的一批酒吧灯光或者一批婚庆灯光呢，都是需要一些线材的啊。像我们这个线材呢，也非常的详细的标明是什么多少米的信号线，都是15米的信号线。都是非常有规范的去放置的啊。然后这个呢3米的信号线，所以说你要多少米数的信号线呢，我们都有。然后还有这种其实都是安装的接线的一些材料啊。像我手里的这种呢，就是保险绳了。像我们大光束230起步的那种大光束17kg左右的，都是需要2条保险绳，一台灯需要2条保险绳去固定。除了它的灯钩一个固定呢，还有加2条保险绳会更加稳定。特别是你安装的这个层高比较高4米以上的，这个保险绳呢是特别的安全的。然后大家可以再看一下，我们里面还有很多的产品的。然后我们里面的话都是一些单独内箱的包装，内箱包装的产品。像我们这款是什么包装呢？其实都可以看得出来的，这都有标识，防水 logo， 100瓦黑色款。这里面都是我们的水纹灯啊、logo 灯系列的一些库存。可以再看一下这边。好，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舞台特效设备的一些库存啊。这些都是我们的一些泡泡机啊、烟雾机的设备。可以看到我们这款泡泡机的外观包装啊，设计感非常强的。它是有一款它的外观设计，然后一些功能的说明、音乐控制、定制充电、角度可调都有说明的。然后呢，我们都会标明这个型号是什么功率的，是什么颜色的，然后是可调节款还是固定款，都非常的直观的。所以说您不用担心说出现一些不一样的型号或者什么的。然后可以再看一下我们这个粉色，这款是粉色泡泡机的包装，都是由2个防震泡沫组成，然后有一个提手，然后我们会贴一个2维码，上面扫一扫就可以认真的阅读怎么去操作。好，大家现在观看完我们的灯光生产线和一个库存呢，那我们去欣赏一下我们的灯光秀，有各种的光束、灯光效果可以观看的，那我们一起欣赏吧。
else can. You're just a button. You're just a everyone else can say you're just a